小伙伴们是不是总觉得电脑越用越卡，磁盘空间莫名其妙就满了，想清理又怕误删，重要文件装软件又嫌麻烦？别急，今天给大家挖到一款超实用的磁盘清理神器 Glary Disk Cleaner， 完全不用复杂安装，双击就能直接用，专治各种磁盘垃圾堆积，让你的电脑瞬间瘦身提速。这款工具是 Glarysoft 专门打造的，核心就是帮咱们清理系统垃圾，优化磁盘空间。不管是系统临时文件、浏览器缓存，还是缩略图缓存、错误报告，这些占地方的没用数据，它都能快速扫描出来，一键删除，精准释放磁盘空间。而且超贴心的是，你可以自己选要扫描的文件夹，不想清理的重要文件直接避开，清理起来更合心意。最让人放心的是它的安全系数，有专业算法智能区分垃圾文件和系统重要文件，绝对不会误删，导致电脑出问题。还能设置定时自动清理，比如每周一次、每月一次，不用手动操作，到点就自动帮你搞定，省心又省力。用起来也特别简单，界面一目了然，扫描、设置、看清理历史，就算是电脑小白也能秒上手。支持多语言切换，不管你习惯用哪种语言，都能顺畅操作。每次清理完还会自动记录日志，清理了啥文件，占了多少空间，啥时候清的，都看得明明白白。另外，它还能分析磁盘占用情况，告诉你哪些文件是空间大户，帮你精准做深度优化。想让卡顿的电脑变流畅，想给磁盘腾出更多空间的小伙伴，这款便携又好用的清理神器可别错过啦，赶紧试试，让你的电脑一直保持高效运转，